好，那个上礼拜是把 ST 图讲完了 ，ST 图是讲完了。那个志杰，你要坐前面一点啦，你这样子可以上课吗？你不是，我刚不是说上，有上运动鞋的往前啊？你刚刚讲国二。我这样讲国二没有错嘛，但是有上运动鞋要坐前面一点啊。来，我们先画一个 ST 图，再画一次哈。从零秒到一秒。 你们上次结果都写出来，一秒、两秒、三秒、四秒、五、六，到第几秒？七、八、九、十。好，告诉我。第一秒到哪里？第一秒到0.5。0.5。好，第二秒。三。三了。应该吧？一、二、三。对，三。 好，三秒都到哪里？四秒都到5.5。5秒到，哎，四秒都到哪里？四秒都到5.5。5.5，5，6，这是5.5。好，七秒，哎，五秒都到哪里？五秒没有，六秒都到哪里？10.0。10.0，7，8。 90，10.0，好，10秒都到哪里？8.0。啊，这是什么 ST 图？那我们把它线画起来嘛，所以我们要把每个点连起来，对不对？这个是比较横一点，这上来直一点，这上来又水平一点，这上来又高一点，这个是这样子，然后再下来，是这样子，有问题？ 没问题哈，志杰，没问题哈，好。现在我们要相对它做一个 VT 图。我们的刻画是一样的，1秒钟、2秒钟、3秒钟、4秒钟、5秒钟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第一秒钟速度多少？第一秒速度。我们算过了吧？速度怎么算？ 就是时间距离，时间乘以多少？时间乘以什么？距离啊。时间乘以距离吗？距离，等于速度。再讲一遍，谁除以谁？时间。然后是距离除以时间。距离除以时间哈。然后我打算距离的话，就要时间乘以。是距离。除以时间哈。想清楚，为什么这样算？因为我们把这距离。 平均到每个时间上，平均是谁除谁？就是苹果平均给每个人是苹果除以人，对不对？距离平均到每一秒钟上，就是距离除以时间。想清楚了哦，这就是速度，对不对？这是速度。好，第一秒速度多少？第一秒0.5。第一秒0.5是指的是0秒的时候是0.5呢，还是1秒的时候0.5？ 0秒0.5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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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因为我们得到的资讯，我们得到的资讯是从0到0到1秒的之间，它移动了0.5，这个移动是每一个时间都在移动，并不是某一个点在移动，是每个时间在移动，所以每个时间都有速度。志杰，你让我听清楚，所以每一毫每分移动0.5，是每一个时间都在移动，而且它速度是0.5。 所以呢，每一个时间都在运动，所以它的速度是0.5，是横线哦，因为它是以同样的速度在移动，这一秒之内以同样速度在移动。好了，1秒到2秒之间是用什么速度在移动？1秒到2秒。1秒到2秒之间用什么速度在移动？2.5。2.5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1、2、3，2.5在这里。 所以这条线在这里哦，1秒到2秒之间是用2.5的速度在移动，好，2秒到3秒的时候是用什么速度移动？1，用1的速度在移动。好，3秒到4秒是用什么速度在移动？3秒到4秒是用1.5。用1.5，3秒到4秒是用1.5吗？对。用1.5，OK，好，1.5。
那个，我们现在进度是在讲运动学哈，那个先把这张运学习单拿出来，不是先做下礼拜的。对，先拿出来把它整理好，如果你有做完才很确定是不是对。你没有做啊？那个图啊。我们要不要讲那个图吗？我们要讲什么？好。4秒到6秒的速度多少？4秒到6秒的速度多少？2.5。想清楚，4秒到6秒的时候怎么算？距离多少？走了多少距离？2.5。我们要走了4.5公尺，用多少时间？2秒。用2秒，所以应该是2.25哦，对不对？所以2.25是在这里。 而且这个速度是移动的，这个速度维持了2秒钟的时间，好，接下来呢，从6秒到10秒，速度多少？负0.5。负的0.5哦。为什么是负的0.5？因为它没有往，它没有继续往前走。它是往后走，往回走。上一段讲过相对速度的概念，对不对？ 是谁跟谁相对？它是往回走的嘛，所以它方向是负的方向。对，我一开始假设我在这边，我一直往前走，我的速度是正的，距离是正的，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。好了，走到10的时候呢，我是开始后退了，或者是我开始往回走，我的方向是反过来的，所以变成负的哦。好，是8减10除以2等于-1。哎，哦对，除以4等于-0.5。 啊，就是-0.5，这样问题，就是 VT 图，这是ST 图，这样清楚了吗？好了，我们从这个图形来看，哪个速度比较快？那个1到2，1到2是速度是最快的哈，因为它的位置比较高，因为这 VT 图嘛，越高表示什么？速度越快。速度越快啊，那我们再看 ST 图，它是比较陡一点。 然后这个距离是比较，这个位置是不是它比较陡一点？所以有没有感觉，越陡的速度会越快哦？是不是这样子？真宇，要干嘛？好，越陡的速度会越快哦。那负的在哪里？负的就这个地方 ，ST 图正的速度跟负的速度有什么不一样？就 ST 图来看。 OK， 往上跟往下，你看哦 ，ST 图往右上的呢，速度是正的；往右下的呢，速度是负的。这很关键哦。所以你看到一个 ST 图，假设我现在问你啊，我现在画一个新的 ST 图。这种 ST 图，这种 ST 图是假的，因为没有一个速度是可以突然变化的，没有一个速度是突然变化是假的。我现在画的比较像真的 ST 图哈。 好，这是一个蝴蝶的运动哈。好，蝴蝶的运动，但是我们事实上蝴蝶运动是二次元、三次元。我们看的是蝴蝶在影子上，它的运动在影子上的运动。好了，它好像往这边突然又掉下来，往这边又掉下来，事实上是它在飞，高高低低这样飞。好，问一下，哪些点上的速度是正的？ 往右上，往右上的方向，哪些是往右上？就是上坡。我们要先把那几个点画出来才有感觉。有没有速度是静止的？有没有速度是静止的？问一下。有。哪些点是速度是静止的？没有。想清楚有没有？没有。波峰那边是静止的啊。这个静止，那个很难讲啊，因为你不知道它在磕。静止就是瞬间静止，但你看嘛。 在粉笔在空中飞的时候，有没有哪个瞬间？那这样的话，其实应该是每都是静止的。我说静止是速度为零啊。哦，那就有了，那就当然是破风了。对，速度为零叫静止啦。我们是定义过速度为零叫静止啊。对，并不是每个点，因为我假设正在跑，我每个点都有速度，我速度会为零。我只有你看这粉笔只有在什么点上速度为零？ 在光头上面，在最高点速度是零嘛，它不会往上，也不会往下，那一点是零。可是过那一点呢，它可以往下。所以你看，这都是速度为零，就这几个点吗？还有没有别的？
风波谷也是哈，波谷也是速度为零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那我们再看这一段的速度是正还是负？正。正哈、哦。这一段的速度是什么？负。这样清楚吗？从这张图来看，哪个速度最快？速度最右边。哦，最右边这一段好像最快吧？算是负的啦。 我们讲快慢是以绝对值来看最快，它一改变是最快，这一段是最快的哦。啊、哦，最慢是哪一段？好难算。最慢很多段啊，这都最慢嘛，速度为零就是最慢嘛，不是吗？这点上都最慢嘛，是不是？OK， 这样有感觉吧？好，好。所以我们现在看第。 第八题，我们从 VD 图上来看哈 ，VD 图所得到的面积代表什么？假设呢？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有个物体，有一辆车子。 它的速度呢是每秒钟3.8公尺，来，谁来画这张？关你来画呀。有一部车子，它的速度是每秒3.8公尺，它的线应该怎么画？3.8，公尺，不讲公尺。这个时间，时间对。 这是 VT 图哦，什么是 VT 图？这是距离。V 不是距离啊 ，V 是速度。velocity， 每秒3.8公尺。这是速度。对。时间。 不要笑啊！说不定你那志宇你要试试看，志宇你要试看，那你还笑？每秒3.8公尺。然后嘞？第二秒呢？第二秒还是3.8公尺，现在怎么办？ 你觉得呢？好，冠宇先，哎，冠宇先回去。来，我看看，你看看，来，陈玉来试试看。这个时候画平行图。我现在讲，有一部车子移动的速度是每秒3.8公尺。嗯。好，请画出它的 VD 图。就是它的边界线。VD图。因为你没有说它每秒3.8。没有，我就说每秒3.8公尺是等速度运动啊。对啊，那就是一条平行线。 是吗？是。确定。郑宇觉得呢？应该。那左边那个是。我可以说出我对他的。来，我先问郑宇，让郑宇。左边是距离吗？左边是速度啊，我刚不讲 v 速度啊。平行线。志杰呢？每秒3.8的车子，它的 VD 图应该长怎么样？ 大概是像冠廷想要画的类似有点像是这样的线吗？如果还是像是这样的线，像两派哦，这是陈右派，这是冠廷派，那我们要欢乐派啊，哪一个？平行的吧。平行线，至于呢？平行。
平行线啊，平行线啊，好，这么多人都说了，那就是平行线。哪招了？哎、欸，不是这样讲，应该是它是平行线。我觉得刚冠廷画那个应该属于等加速度。不是等加速度。加速度就也不加速度，因为它如果是加速的话，它就是一个斜线，而不是平。啊，他你刚不是你把脸起来了？那是我画，不是冠廷画的。哦，所以对啊。所以他的想法。那刚冠廷那个属于跳跃。他那个跳跃式的，但是没有那没办法。好，我们回来这个地方。我讲每秒3.8公尺，我没有讲特定哪个秒，所以它每个秒每个时间点都是每秒3.8公尺，所以它是一个水平线。回到这边一样啊，零秒到一秒的时候，为什么水平线？因为它那个点上，它那任何一个时间点，0.1秒、0.2秒、0.3秒、0.4秒，它的速度都是0.5，每秒零点，哎，不是，就是每秒0.5公尺，它的速度是每秒0.5公尺。从1秒到2秒的时候，1秒到2秒的时候呢？1.1秒、1.2秒、1.3秒、1.37秒、1.38秒、1.4秒、1.41秒、不管1秒到2秒之间，它的速度都是2.5，每秒2.5公尺。OK， 这是我们刚刚从这个 ST 图转换成 VD 图所看到的结果。好了，这部车子呢，每秒3.8公尺，它走了8秒，它走了8秒，选它走了多少公尺？怎么算？3.8乘以8，对不对？我们来看看对不对啊？我们看看对不对哦？速度等于时间分之距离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会推得距离等于什么？时间乘以速度。通常我们讲速度乘以时间了啊。OK 是没有关系的，所以刚刚那个地方呢 ，S 等于什么？速度多少？速度3.8。3.8，单位是什么 ？MPS。MPS 乘上什么？乘上。八。单位什么 ？MPS。时间呢？时间单位什么 ？S。S 好是秒 ，S 代表是秒 ，second 对不对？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件事情。它的结果呢，当然是3.8乘以8啦，哦，不用清楚算出来，我就这样就好了。单位呢？单位怎么算？是不是 m 除以 s 乘以 s 约掉了，所以等于什么？3.8乘以8，单位就是 m。m 是什么？公尺。公尺，你看，我们要 s 嘛 ，s 不是公尺吗？把两个相乘，它的单位竟然会得到 m 呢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合理吧？是不是合理？合理。合理哈，所以你要有一天如果在计算的时候发现有问题的时候，先把单位算算看，以单位用同等方式算出来，答案应该要对。如果算出来单位是等于 s， 距离等于 s， 对不对？不对。就不对了哦，清楚吗？好，单位可以算的哦，把单位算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件事情，回到这边，这是8秒。哎，你们看一件事情。那 VT 图里面的这块面积等于多少？等于。就几何来看的话，这块面积等于什么？84。等于什么？32。给我算出来。等于什么乘什么？8×4。想清楚一点。32平方公分。想清楚一点，八乘多少？要乘以。公尺。啊，八乘以八乘三点八。八乘什么？3.8。3.8哈。等于3.8乘以8，所以在这个 VT 图的这块面积里面，我们看到的是这个面积是属于3.8乘8，也就是距离哦。哇哦。OK， 所以在 VT 图里面的面积代表的是距离。好了，我们再看一下这块。这块面积多少？这块面积0.5。乘以多少？乘以。哎，乘以十，再想清楚，是吧？乘以四，乘以四，乘以四，对不对？0.5是什么？0.5就是速度。速度是0.5吗？对。速度是0.5吗？对。哪一个零点？速度是0.5吗？啊，老，你说什么？这里我刚不是画斜线的。那个负吧。啊，速度是负0.5哦。你在误导吗？误导。OK。对。所以它算出来是多少？负二。负二。负二是什么？速度。负二是什么？距离。距离哦。
距离是 S 哦。没有。比如说它从十的位置降到八的位置，对不对？是推的负二的距离，推的负二公尺，是不是这样子？软针画。这是 V 基图啊。哦。啊，没事。是不是？这样清楚吗？清楚吗？清楚啊，清楚。自己也清楚吗 ？OK， 好。所以呢，这是正常的 V 基图概念。那我们在想啊，速度都会一样吗？会不会跟你看一下速度？我现在速度多少？现在速度零啊。我现在开始走，我现在速度多少？不知道。一。我现在有速度吗？你现在有速度了。我现在是正的速度，负的速度。正的速度。好，我在正负中间有没有零？有。有零。我速度是越来越快越来越慢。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忽快忽慢。对。好，忽快忽慢。好，那我们来画一下这个图哈。刚刚我走路的那些图应该怎么画？来，谁可以上来画一下？不可以这样子。好。我画一个 BT 图。请画出我刚刚可能走路的样子。这里对不对？零。对，我先静止。你刚刚可以再示范一次。可以啊，你先下去，我先示范一次。我现在是零的位置哦，我开始往前走。1、2、3、4、5、7、8、9、10。好，好，零，好，就这样子。你刚刚是这样吗？哇，好聪明哦！好，不太一样。好了，我画好一点。好。刻度不用画了。刻度不用画。因为我现在没有刻度。我就这样，好。然后再一样长的这样。好，请坐。觉得吊圈画的怎么样？举手了。烂死。很烂，来，吊圈画一次。我没有画很好。认同吊圈预画的，请举手。没有第二个方案了。没有认同他的，那请下来自己画你画了。我不知道。你不认同。我不知道，好，不知道，没关系。我要再想一下。振宇，上来画画看。你不认同吊圈的，请问你有什么别的答案？我刚举手。好。我举手。你有举手。我头发举手，你有举手，廖晨一这样画对吗？我头发戴。对，自己。我觉得很好，我觉得这样什么？你有说哪一边？有啊，这边正的。我头发这边正的。哦，哪边？应该没错的。没错。没错。可是我压回的错了。这样啊？错了，错了。哪里错了？我已经看到了。哪里错了？你看这个地方，时间竟然在这边呢。啊，他画的不好，那你可以把它修正一下吗？哦，什么时间怎样？啊？他说你这样。那你错了。默默。有吧？我没有走那么多道。没有，但我那只是举例，这你看黄色是那个举例，就是一棵树 temple。一棵树 temple 这样。这 example 不是 temple 吗？所以你要把感觉了。对。这样。就感觉，你感觉就是这样子吗？对。好 ，OK。老师。是，来说看。有哪一点是零？哪一点是零？这是 VD 图啊 ，VD 图没办法，是哪一点是零？等一下，我的位置这边是零。但老师，我画错了，没有画错，走开。没有，来，Vito来，你改一下。笨蛋。对啊，我就想问你们了。对对对。啊，你们现在开讲。我刚就讲啊。刚刚就不让。好，为什么这样？你觉得这样是对的，还是刚是对的？赞成，现在是对的，请举手。哪有可能？把它当成我回手。来，赞成刚刚是对，赞成现在是对的，请举手。哦，这样，你先说。你刚刚现在。刚刚，那现在。这你要写。刚刚是对的，请举手。当然了。刚刚那个是对的，请举手，成就一个。耶。赞成现在是对的，请举手。站在现在对着你举手。我们来读书。一些雨辰。好 ，OK。这是一个。我看有四个人，连陈宇都没有举手。陈宇到底支持哪一个？这是脑波。是现在。现在，那你要举手。不用啊。这个也算。好。我们廖晨又拍拍手。快乐啦！哪里？哪里？大家快乐啦！大家你们去。事实上都错了，但是廖晨又对的比较多一点。刚刚那是对的。就是说。好，再讲一遍。往回叫做 B D V。好，想清楚。怎样？VD图所围起的面积代表距离。好，
我往这边走的距离是正的距离还是负的距离？正的。正的距离，对不对？然后在这里。我往回走的距离是负的还是距离？是正的还是负的？负的。靠在你头上。没有负的距离啊。正的距离啊。我这边没有负的距离啊。正。现在没有负的距离啦。对不对？距离这样不太对啊。不怎么对。我来讲。距离不可能。负的。负的代表方向。哦、你在想清楚，刚从10公尺到8公尺，我们放在 VD 图是正南负的。这样的话看起来我很厉害，对不对？好，回来，是这样子，所以我有负的，有负的距离。所以应该是这样子。对。然后 V 头刚放到这边，这样对不对？错。错，应该怎么样？再画、啊。再画。应该画到回来。那要去掉。应该画到回来，因为我走了三趟，听我讲，我走了三趟，第一趟。第二趟，四趟吧。第三趟走三趟，第三趟，我走完三趟是应该有三个完整的距离，因为距离是一样的。没错没错。距离一样的话，是面积要一样，这一块面积要等于这个面积，要等于这个面积。对，所以当陈玉画一半的时候，对不对？也不对哈、哦，所以刚刚其实两个都错。可是这根本就不清楚。但是呢，听我讲完，听我讲完。但是这个比较正确比较多。哎呀，你不会这样子嘛？我是原著哎、欸。脑包，你觉得他们相信自己啊？我要信派，你看他们完全都不知道，而且自己也投错。你后来也投这边，所以你刚问说你有没有支持，我就在想说。那你可以支持你后前面的、啊，你可以在前面。那每个人就跑过去了。那表示你记得没有建立你的信心啊？不是 OK， 好，停，解释一下，这个点的位置在哪里？那个点。我人在哪里？只有这个点。就在那边。确定？确定。这个点是速度最快，速度最慢。最慢。因为你那时候在滑力道。这个点是速度最快最慢，想清楚。这个点是速度最快最慢。最慢。这是什么 ？VD 图。VD 图，这个点是速度最快最慢。最慢。我要泼他冷水哪里啊？这个点是速度最快最慢。最慢没有。速度最慢或最快，当然是最慢了、啊。V 耶，速度最慢在这里。哦，不会，最速度最快的。速度最快点会在哪里？可是老师，我问一下，他那个镜子不动吗？哪里镜子不动？你自己说。你讲镜子都是 ST 图。哦。刚刚在 ST 图 ，ST 图。不是，他镜子不动嘛 ？ST 图是距离和时间呢。对啊，在这个点距离改变。那你距离停，那你这个速度你是听我讲吧，在这个点上距离有没有改变？有没有嘛，你画个切线，这个时间零跟这个时间一 ，t 零跟 t 一，这两个中间的距离有没有改变？距离有没有改变？哎，这是 ST 图，距离没有改变的情况下，速度多少？零。零嘛，在这个点上速度是零嘛？没错。是不是？没有错吧？没错。这叫做 VT 图，在这个点速度最快最慢。出手机。最快，对不对？好，而且呢，再看一个事情。如果以这样方向来看的话，这个是我走的距离的一半还是全部？一半，所以点应该在哪里？应该在这个点哦。为什么呢？想一下，我开始移动，我是不是要先加速？先到最高点，我开始要转弯了，是不是要开始减速？我是要先减速，减速到这一点之后转弯向后转，是变负的速度。啊，所以你看，我加速到中间那一点之后开始减速。速度变零，到变零是哪一点？零在哪一点哦？就准备转弯嘛，是不是像这个样子？我开始往前面走、哦，我准备回头的时候，是不是这点速度多少？零，速度是零嘛？我准备回头，准备转弯的时候，速度是变零，懂吗？不是，所以啊，不是准备，是已经转。就是在点上准备转弯，在这点上准备转弯，对不对？速度从正的变零，变负的，啊，转弯。转弯到这个点是在哪里？在哪中间？这点在中间啊。哦。速度最高跟最低的那个点都是在中间，就是加速。我加速到最高的那个速度，我从静止，我开始移动是要加速。我加速到这边，我可不可以一直加速？可以啊。我冲过去，我开始减速了啊。哦。要准备转弯了嘛？啊、我刚没有冲过去啊。我说，那你刚说你。能不能冲过去？那当然我冲过去就冲过去，我就不会在这个点上，因为我要讲刚刚那个情况嘛。那你要讲，我准备要转弯，我
准备要转弯的时候，我一定要减速，速度一定要变，你看变小呀，你就要从负的开始变小，所以我刚刚回头的这个点上，它这个点呢在哪里？这点在哪里？在中间呢、啊？这点怎么在中间？这点在这里呀、啊。我从负的速度准备转成正的速度了嘛？是不是在转弯？是啊。是什么？在转弯。准备转弯，所以速度又从负的变正的。OK。没错。我已经完全理解。理解了哈，这也理解了吗？非常好。来，我们就这个图形来看一下哈。来，就这图形来看一下，这一段叫什么？那一段叫做加速。这一段叫做加速，对不对？我正在加速。我加速。这一段叫什么？减速。减速。不是。这一段叫什么？加速。加速。这一段叫减速。它是加减减加。速度越来越小，速度越来越小，叫减速。哦，对对对，懂不懂？啊，速度越来越小。是像那段很小。停。下面那段不是加速的那段。好，想一下，我现在开船。我快撞到艘船了。我开始要倒车。倒车是摆螺旋桨这样转，我现在螺旋桨逆着转。倒车哦。对，逆着转。然后逆着转之后，我船才有速度啊，我可以逆着转吗？逆着转。不会。所以开始会慢慢啊，会慢慢停，然后就开始这样。往后退。加速吗？那算逆，那叫负加速度啊。对那叫负的加速度啊。算负的加速度啊，对不对？这叫做正的，这叫做说我开始越来越快，正的加速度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快撞到的时候，开始减速，而且因为我的是往后加的嘛，是往后加速，越来越快，是向后越来越快。来想想看，粉笔，我向上抛的时候呢，它有没有向上加速度？想一下，有没有向上加速度？有。没有向上加速度，它全部是向下的加速度，因为它越来越慢嘛。往上的那段。往上是越来越慢，往下是越来越快。对，它永远是加速，永远是向下的、哦。对，它加速永远是向下的，向上为正的话，它永远是负加速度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一段呢，永远是负的加速度。那这一段是什么？正的加速度，因为速度从小越来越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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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正的加速度。这个呢？负的加速度。好，那我们画一个，这是正常的图啦。那我们画一个简单的概念图 ，VT。好，有个东西从这个点加速到这边，再跑到这边，哎，这横坐标画了横船，重画一次。好，横坐标。假设这个点是5秒，速度是10，但速度单位是每秒多少的哈？这是 t 等于单位是 s。好，问一下，这是6秒的时候，哎，对不起，这假设是8秒。啊，八秒为止。好，这一段的加速度是多少？啊？这一段的加速度，它加速度怎么加速？每秒每秒。每秒两。每秒多少？每秒两公尺。每秒改变每秒两公尺的加速度。嗯。对不对？每。有你说。每秒两公尺。OK， 那加速度叫 a 了啊、哦、，a 叫做 acceleration。本来就是啊。啊 ，a 加速度等于时间分之速度。那我们应该再加个 delta 叫变化量，它改变了多少？它从静止改变到这边速度多少？十。十什么意思？十迈。十。单位要讲清楚。十 ms。十 ms， m over s 哈，这叫这条线叫 over， 就是除的意思。这个点是每秒十公尺，它从静止的位置跑到每秒十公尺，速度改变多少？速度改变了每秒十公尺，对不对？花了多少时间改变这个速度？五啊，花了5秒钟，所以等于10除以5。好，我们看单位哦，它的单位是这个样子，它的单位什么？我的单位是什么？5秒。5秒，对不对？单位是 s。对啊。所以它其实。所以算出来是2。单位是什么？秒啊。不是啊。ms 吗？哎。对啊。s。这边有两个 s 啊，这为什么变一个 s？ 那 ss， 但不叫 ss， 叫 s 平方，那不就一样吗？不一样啊 ，ss 啊，对，讲 ss 啊，那一样，那我多奇怪。所以这个的说法，这个的说法叫做每秒几公尺，
它的加速度叫做每秒每秒两公尺的加速度。什么意思？就是每秒改变每秒两公尺的加速度。好复杂，好棒啊！好，我想清楚，我想清楚，回来回来想清楚。还是不太懂，为什么每秒每秒？因为第一个每秒，好，比如我每秒走十公尺。嗯。我每秒走十公尺，这表示什么？速度嘛。嗯。每秒走十公尺是速度哦。每秒改变了每秒十公尺的速度。啊？他还是不懂吗？为什么时间改变时间？没有时间改变时间，这是速度，这是时间，每一个单位时间改变了多少速度？每秒改变。每一个单位时间呢？速度越来越快嘛。所以我这一秒跟前一秒的速度是不一样，我速度是不是改变了？我每一秒改变了多少速度，这叫加速度。我每一秒改变了多少速度？是加速的时候用。对，减速也一样。我每一秒改变多少速度？好，假设有一个物体，它踢你的时候，踢你表示零秒，它的速度呢？是每秒三公尺。T1 的时候呢 ，T1 表示它后来的时间。我们看，轩宇怎么现在进来？他刚刚去找。什么？大便。啊。寻找同类。脱衣服。好 ，OK。制作团队。T1 的时间呢？假设是2.7秒，就是按码表，咔嚓咔嚓按码表。2.7秒的时候呢，我量到了什么？V1 等于12，每秒12公尺。T1 是哪一个？T1 就是 T1 就是我按码表的时间点。好，开始停的时间我看到2.7秒，我有另外一个设备可以量速度。我开始的时候量的速度是3秒，我按停的时候呢速度是12，每秒12公尺。好，请问加速度是多少？它每秒钟改变多少速度？还要算一些。对，怎么算？我只要告诉，只要你告诉我怎么算就好，不用去真的算出来。怎么算？是浩轩。那个可怜的青蛙。哎。左脚蛋。OK， 好，谢谢。嗨，我怎么？这段那就死翘翘啊。脚断了。所以 S 是加速的意思吗？啊，不是不是 S 你要把它分开想，这边有第一个 S 在这里，上面事实上是速度，这边有个 S 是速度的 S。速度是没有 S， 速度是有时间。我们要表示一个速度，是要有时间才能够表示一个速度。每秒几公尺嘛，所以有时间。所以每秒三公尺，这个呢是速度。这是速度的意思，每秒改变成这个速度。那为什么时间点的时候是每秒三公尺？哦，那是量出来的。哦哦哦。意思啊，就是。干嘛？好。放屁。那个，冠廷来一下。我吗？谁来一下？好，请你。你帮我绕圈圈，帮我绕圈圈，绕圈圈，绕这桌子绕圈圈，太绕。你还有速度。对哦。大家有速度嘛？哈。嗯。然后，计时开始，它这个点上有速度。不，你不要停，你继续绕。我已经计时有嘛？我可以不用禁止开动。好，那冠廷停。我说开始，你才开始动。开始。开始。好，开始那个点它速度多少？刚第二次的开始零嘛？对。可是刚刚在那边它还在走的时候，我说开始，速度多少？是有速度的嘛？懂意思？懂吗？我的开始计时，不见得它是禁止啊。哦。OK， 好，请坐，冠廷谢谢。开始计时那一刹那，它不见得是静止的哦。啊，也就我这个计时的时候，它并不是静止的。这是一开始的状态，这是之后的状态。OK， 这样清楚吗？那我们要计算时间差，哪里不清楚再讲。这里怎么样？哪里不清楚？我还是没有懂，应该到底在说。好 ，OK， 这是什么意思？每秒三公尺什么意思？速度。速度，表示什么？表示什么？你看到这速度啊，每秒三公尺，这是速度，它表示什么意思？陈佑，每秒三公尺是什么？每秒三公尺
就是每秒走三公尺。每秒走三公尺嘛，我们简称叫每秒三公尺，你知道它的速度，清楚吗？好，把这个当成一个单位，每秒三公尺，表示什么？你不知道吗？前面这个是每秒移动三公尺，就是每秒改变了三公尺。答案是不是9除以2.7？对对对，九除以二点七，好，但是它是什么？我们再想清楚。这个呢是每秒改变了三公尺，距离改变三公尺，加上这个每秒速度改变每秒三公尺，这是不是速度？这代表是不是速度？就是一个速度。好，那我如果不知道写的每秒某速度好不好？可不可以？每秒某速度什么意思？如果对到这个，每秒三公尺，每秒某速度，每秒三公尺什么意思？就是速度哦，就是3 m/s。我知道啊，但是它是意思是什么？陈勇，你刚刚讲过一遍，再讲一遍。速度哦。我知道是速度啊，你刚刚讲一遍是什么意思？就是每秒走三公尺。啊，每秒改变三公尺，它的位置改变三公尺，清楚吗？每秒位置改变三公尺。好，这边每秒某速度什么意思？哦，不是我自己知道。啊？对照一下，是每秒改变了某速度。对的。这样的意思是？就是它越来越快嘛。或者是越来越慢了。我看静止，我开始跑。一秒之后我开始有速度了，是我从静止，就是说你改为什么还用某这个字啊？某就是一个 x 啊，不知道多少。哦，就是你本来的速度，然后越加越快。对对对对对，我本来是某个速度，我变成另外一个速度。哦，中间改变的速度，对，每秒都改变了某个速度。我记得啊，听懂了。速度是什么单位？速度是不是就这个？就把它放回来，试遍。每秒先摆着，这个是不是每秒某距离？对不对？对吗？这个是不是等于这个？对不对？这个是不是等于这个？每秒某距离是不是每秒某速度？要就是某速度了。每秒三公尺，它的速度是等于3 m/s。对吧？所以每秒三公尺，意思就是加一个加速度，它每秒改变了每秒三公尺的速度。哦，我知道了。OK， 好。走。是 OK 吗 ？OK。OK， 好，回来这边。来这边，所以我们要看这个速度的改变多少了，这个速度到底改变多少？这个地方速度到底改变了，从一开始的状态改变后面的状态。我们先看时间改变多少？时间改变多少？谁减谁？2.7，然后呢？七 ，S。S 2减还是2.7？2.7减0 S， 然后速度呢？12 m/s 减多少？3 m/s 有问题？没有。到目前为止没问题。等于啊，分子变什么？2.7。分子变什么？这边已经涂了。2.7。分子变什么？九单位 ，ms 分子，2.7单位 s， yes 等于什么？我等于2个，这个不管了，这留着2.7，等下先不要走哈，先不要走，单位变什么 ？mss 平方，让我看，哇，这就是加速度，它就是每秒。2.7×9，请问要收这个？先不收，等一下听我讲完，先请坐，外面坐下课。好，我们呢，我刚好发一张新的学习单。没错。新的学习单，先两张，一张是物质，另外一张什么？另外一张是
只是说哪一张写完礼拜五物质的那张，如果你们先写完，好，下礼拜的这堂课，第一堂课你在后面做预习。如果你第二章你写完了，你可以两堂课跟我讲，要做别的事是 OK 的。但是前提是你必须能够满足我的要求，你的答案的内容。譬如讲说，像刚刚在讲说，体积如何量测，你们告诉我说用量筒，这么简单，听懂没有？有写名字吗？没有写。两张都要交吗？两张都要交，要写名字吗？一张。这两堂的部分上写了吗？哎，包，等下你改一下走。你要改吗？第三年我改个。剪过怎么改？要怎么改？哎，到你第一句话说。是的，我还是。哦，好。刚刚是。你说，你说。我不知道那个。来一个。来。加速度啊！我们家的实验是实验在五秒的，速度有进改变到五十，就是改变多少？我记得啊，有什么？那我们分钟。他从静止来这边。静止，静止的 V 零是零，静止是便宜货。V 零多少？我跟你讲，打遍。对对对，你的类似啊，这里就类似。就 V 零 V 零多少？对。你看，它从静止嘛，静止 V 零是零嘛。还摸。对。五秒之后，所以这个是五秒之后。好在。二点几秒。移动到。你摔进去好不好？不要。对。所以这个。我不要。速度都有。他说你看加速度了，他就五秒钟，加速度了，加速度了，时间滑下去，对不对？是啊，你要死啊，好，了解 ，OK。这个也是，那那也是写这个，这是几个量数，加速的单位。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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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十五分之二，五分之十吧，这个二，这也是对二，每秒每秒两公尺。看机的，一个是重能念法，重能念。二零二零一啊，用的写法是二 m over s 平方。OK。哦，我这边猜的啦。因为你速度变负的。我觉得你这样。速度变负的就是方向相反。你要把二十五这样吃就是完了。啊？什么？你要把那个速度拉到零，我这样查到这个。哎，是让我们来讲，我们讲速度跟。啊？方向，速度、距离，还有加速度都是有方向。方向有正方向的方向。对，你才能够。电脑好。它往这边走，每秒十公尺。你往这边走，每秒十公尺。一秒钟中距离多少？行的话。你说没有速，没有负的都是正的，因为是正，你看正。两个之后距离、速度都是那个。这样都是一样，你就没有方向之分，你就没有让你两个相距移动。你，比如说你走正五公尺，他走负五公尺，之后你们相距多少？是不是减五？五减负五，这个就是错别了。可是如果你没有方向之分的话，五减五等于零。因为我们之间没有距离。对啊，懂了吗？对，硫化铁像硫化铁。什么叫实现的常见的空气？那那个，然后所以你那个铁是容易，那不是上这一题吗？容易是，很容易的容易。不一样，哪里是容易？不一样，你常见跟主要的，主要的空气不会有氧。常见我是听我讲完，听我讲完，听我讲完。常见的空气不会，主要的成分不会有氧。啊，氧是很少的，氢跟氮，对，它就会是二氧化碳。二氧化碳占成分可能蛮多的，氧有了，氮很少。然后我那我们常用的、常见常用的二氧化碳、氢、氦、氧、氮，它不同功能的，对啊。那我写出这样。但是你要写出，它要写出功能啊，要做什么用的啊？是。你写主要成分就要写百分比，我应该写。听我讲完，写主要成分就是百分比，常用的话就是它的功能，我不常用的这些东西常用。OK， 好，你说。这主要是说我要什么？对，那你这样加速，这个是加速的，那我还是觉得。没有，来，都是这个。那有史第二。有可能啊，那我也可以写的话，没有错。那你可以具体的描述吗？是一定是很快吗？一定是越来越快吗？是可以变慢再变快。OK， 那就可以有很多种不同状况，就尽量把它写清楚一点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
但是啊，你不能只写一种状况，你要写些可能变慢，忽快忽慢，在什么情况忽快忽慢，在什么情况会越来越快，在什么情况会越来越慢。今天好多在解决好了，什么情况下停下来就很掉掉课，所以就不用说。他如果是往这边走，他就要有个副驾驶是很慢，然后变越来越快。而如果是我就是往这边走，我的副驾驶会让我越来越快，就根本不会越来越慢。是啊，我的本笔。我的跟你有上跌，它掉下来就了，它永远说的都是哪个方向加速度，向加速度。可是我一开始有正的速度啊，所以你会看到它开始速度比较大，停，开玩笑，到这边的时候是跟我原来丢的速度一样，越来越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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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。可是我如果直接放开呢，它越来越慢的时候就没有了。接下来，啊，那我讲的这些呢，对不对？接下来是会掉到地上，可是你接下来那刹那会遇到另外一个加速度了，我会遇到另外一个加速度，对吧 ？OK， 所以我现在没讲另外一个加速度，我现在只讲一个加速度，清楚了吧？你不错。我很凶。老板，你先叠在一起嘛，多人也叠在一起。哎呀，我不会写清楚啦。加是这个吧，这是我的，我不喜欢改这个，是我的嘞。是有人把他改那个，我不喜欢柯南，我是我的，因为他聪明，是我的，所以我们超讨厌他。刚刚也给你加了，他实在聪明过分。谁来着？我太过分了。对啊，我怎么只认这个了？你缺什么啦？缺。